只是买了包辣条送了个破项链，竟突然拥有了在现实和末世废土世界穿梭的能力。我穿越了。我操！救命啊！我他妈还是树男，我不想死，我不玩了，我要回家啊！我真的回来了，苍天有眼啊！难道我的穿越并不是一锤子买卖，而是可以在2个世界不停反复横跳的吗？我刚才好像只是在脑海中想着回来，便直接回来了。那我要是想过去，是不是也一样？嗨，这么巧，又见面了！好家伙，这身材白瞎了，估计在变成怪物之前应该也是个美女吧？怎么连刷牙的习惯都没有呢？回家，立刻，马上！这哪是穿越呀，这是蹦极跳脸啊！不过既然确定了这个突然拥有的穿越能力确确实实是可以自由往返的话，那岂不是意味着我完全可以为所欲为了？走你！小样儿，有本事咬我啊！哎，我走了！哎，我又回来了！哎，就是玩，你能拿我怎么着？我操！还我项链！你给我吐出来啊！混蛋！举起双手，接受审讯。姓名：大白。性别：美女，你不会自己看吗？我是男是女，这也要问？少废话，问你什么就回答什么。想吃枪子吗？性别：男。年龄：22岁。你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我们营地附近？你身后的背包里装了什么？我如果说自己是迷路了，你信吗？我包里面装的都是吃的，你要不要尝尝？吃的，给我尝尝。对不起，实在是太好吃了，所以没忍住。迷路的话，我可以给你当向导，前提是你要支付我酬劳，刚才给我吃的那种东西就行。听起来好像不错，但我对你全无了解啊。你想了解什么？姓名什么？姓名？哦，李璐。性别？你不会自己看吗？还想不想要辣条了？你年龄？19。好，看在你这么大的份上，那我就不用你当我的向导吧。大，我才19岁啊，哪里大了？这间是属于我的棚屋，我们这个聚居点大致就是这样。麻雀虽小，五脏俱全。你想用这些食物换取什么东西，直接跟我说就行。只要聚居点有的，我保证都能给你找到。你们日常的交易都是怎么进行的？有没有通用的货币？货币没有。从大灾变爆发到现在，已经过去了将近10年的时间，整个世界的秩序都崩塌了，所以我们现在进行交易都是以物易物。那行吧，背包你拿着，里面是我这次带来的食物，你尽量用它们帮我换取一些金子和银子。金子和银子？要那玩意儿干嘛？那玩意儿在大灾变爆发之前倒是挺贵重的，可是现在就跟路边的碎石头一样，根本没人感兴趣的。因为我属于一个组织，我们组织不缺食物，但缺少很多其他的东西，所以我被派遣出来寻找可能的交易渠道。只要交易能成，那么这包里食物的1/10就是你的提成，和你的佣金不冲突。你完成交易后回棚屋找我就行。你就这么信任我吗？我们才是第一次见面，便把如此贵重的食物都交给我处理，你就不怕我把它们都私吞了，让你损失惨重？损失惨重？用人不疑，疑人不用嘛。这才是第一次交易而已，只要顺利，以后就会有源源不断的交易发生。你是个聪明的姑娘，肯定不会做杀鸡取卵的事，对吧？你放心吧，我不会辜负你这种信任的。在棚屋等我，最多2个小时，我一定回去。核战，200年后的地球，废土。如果报纸上的内容没有开玩笑的话，便意味着他前来的这个世界其实是200年后的地球。之所以地球变成了现在这副样子，则是因为一场席卷了整个世界的核战争，让星球上至少1半的人口在核战中死亡。大量没有死在核战之中的动植物，也在辐射影响下产生了变异，随处可见各种各样的丧尸和异种，到处都弥漫着死亡的气息。我们聚居点里的金银很少，差不多全都在这里了。你那些食物的价值远在这些金银之上，因此除了这些金银以外，我还用那些食物给你换了一阶强化药剂。你明显只是普通人，不是强化人，更不是进化人，外面到处都是危险，你需要拥有自我保护的力量。只是很可惜，我们的聚居点太小，仅能换到最低等的一阶强化药剂而已。我们组织的科技力量还是非常强大的，赶路的过程中基本没有任何危险，麻烦的只是交易环节，毕竟人生地不熟嘛。好了，第一次交易非常顺利，那我就先回去一趟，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明天我再过来，到时候先把你的月薪结清。我终于不用再为被炒鱿鱼和这个合租房的租金发愁了。这破玩意儿怎么连个说明书都没有，也太不注重用户体验了。算了，赌一把吧。这是自己的身体，这就是强化药剂，最低级的就这么猛。这么早就回来了，你不是去试镜了吗？出了点意外，试镜没通过。你这身材不错哟。完蛋，太丢人了，要不要请他吃饭道个歉，表达下歉意？反正现在咱可不差钱。
舒雅，我有点事得出去一趟，晚上有空吗？请你吃饭，为刚才的事道歉。好啊，饭可以吃，道歉就不必了。毕竟严格说起来，吃亏的可是你呢。连锁金店规矩多，还是得找个人的。等等，这视野连对面楼的窗框纹路都看得清，视觉听觉全都提升了。尽管废土世界经历了核战，终究是有着领先当前世界足足200年的积累，拥有的科研技术在某些领域里依旧远在当前的世界之上。欢迎光临，先生需要什么？你们老板在吗？我想卖黄金，金额较大，需要面谈。老板在的，您稍等。您好，我就是老板，金子带来了。我需要用仪器鉴定纯度，您不介意吧？当然，请便。仪器检测千足金，纯度5，品相不错。如果有正规发票的话，我可以给到400每克的回收价格。我知道你在猜什么，发票没有，但你可以放心，来源绝对干净，不会有任何麻烦的。没有正规手续的话，就很难办了，风险太大了。老板就别绕弯子了，直接开价，能接受就交易，不能就交个朋友，怎么样？那好，既然如此，我也不藏着掖着了，每克200全要了。200，老板你这就过分了，直接给我对半砍，我金子又不是赃物。360，一口价。开什么玩笑，我也要承担风险的，360绝对受不了。最后一口价280，总价84万，现款转账行不行？成交。银行卡到账84万元。合作愉快。当然愉快，以后如果还有需要，尽可以再来。为了安全起见，必须要分散交易，才不会引人注意。可这也不是长久之法，必须要把自己的收益合法化。那最好的办法就是在自己的世界里建立属于自己的事业。是时候定个小目标，先赚他1个亿了。怎么了，老同学，想我了？大白，我上午碰巧遇到了冯家，听他说你被辞退了，手头紧不紧？我这儿还有点钱。别瞎操心，我宽裕的很。你宽裕个屁！之前房租的押金都是跟我借的，赶紧的，去交房租还差多少？说个数。真宽裕的很，这几天做了点小买卖，很是赚了一笔。对了，冯家怎么知道我失业的？是蒋景龙告诉他的，你被辞退也是他搞的鬼。你知道的，那孙子一直对冯家有意思，自从你和冯家分手后，已经追了冯家1年多了。你工作的逍遥游戏公司也是他家开的。小雅，丹丹回来了吗？今晚去白家大院吧，哥请你们吃顿好的。白家大院那地方人均得500以上吧？你中彩票了？嘿嘿，差不多吧。你直接过去，我定位置。不用这么奢侈了，咱们找个街边的烧烤店撸个串不就挺好吗？而且丹丹今天加班，要很晚才能回来。丹丹加班，那改天补他吧，你就别矫情了。挂了吧，一会儿见。我去，都合租3个月了，我怎么一直没发现你原来这么好看的？我跟你讲，刚才坐地铁的时候，周围所有男的都在偷看我，一个个流露出来的那种眼神，就像是在怀疑为什么我这么漂亮的姑娘居然也会坐地铁。我当时真想告诉他们，再漂亮的姑娘也是要拉屎的，而且拉的屎绝对也是臭的。哎呦我的妈！你疯了，跑到这来吃螃蟹，2只蟹1000块，这是咱们能吃的吗？放心吧，我现在手头宽裕的很。这不是钱的事，是浪费，该节约。好好好，我知道了，今晚好好吃一顿，算我为白天的事情赔罪，以后不这么奢侈了，行吧？这还差不多，不过我之前就说了，那事情严格算起来，应该是我占你便宜才对，赔罪的说法不成立。今晚这顿 AA 就当咱俩出来聚餐了。别介啊，说好我请的，你要是心里不舒服，过几天请我吃顿烧烤不就行了吗？吃烧烤才多少钱？你今晚这顿怕是得花到2000开外了吧？老实交代，究竟发生什么事了？要是不能说服我，今晚就必须 AA 啊！你的意思是我必须说服你，你才能接受今晚让我请客？少给我东拉西扯，还说服我？我让你睡你敢吗？说正经的，钱哪来的？我家拆迁了。原来如此，那我吃你这顿毫无心理负担，这叫劫富济贫。看着舒雅终于能够坦然下来，大白自然也颇为高兴。吃了差不多1个小时左右，两人便彻底填饱了肚子，刚要离开，却忽然被人叫住。大白，你怎么在这里？真巧啊，京城这么大，2000多万人，没想到出来吃个饭都能碰上。出来吃饭？我没听错吧？这地方你吃得起吗？听说你刚被辞退，房租还交得起吗？美女，可别被他骗了，这小子穷得很，带你来这种地方吃饭，怕是下了血本，想要让你误会他有钱呢。他们是你朋友？不是朋友，这位蒋景龙，大学同学；这位冯家，我的前女友。你好，冯家，我叫舒雅，是大白的现任，非常感谢你和他分手，否则我也找不到这么好的男朋友。至于你，蒋先生，希望你学会尊重他人。我男朋友什么样，我比你清楚，不用你来说3道4。我不在乎他有没有钱，反正我有钱。快走吧，别跟这些无关紧要的人浪费时间了。我买好的内衣可是神奇女侠装，你不想早点回去试试吗？没征得你同意，就假扮了下你的女友，主要也是看不惯你那个同学的恶心嘴脸，不想让你丢面子，你别往心里去啊。神奇女侠装这个没办法不往心里去啊。少来，我那是故意刺激你前女友的，让她后悔，你可别多想。总之多谢了。说实话，有钱后我还在想做什么事业，结果就碰上蒋景龙，或许这就是命运的安排。我决定了，我要开一家游戏公司。游戏公司？这很花钱吧？
那倒不一定，看怎么做。放心，不是冲动，你等着瞧吧。废土世界真正的优势就是人才，他们掌握着领先200年的知识，而他们的生存成本只需要1包辣条。第二天一早，大白睡醒后就出门去了超市。为了避免麻烦，这一次没有购买那些有包装的食品，而是买了一大堆的生肉和蔬菜。之前带着零食就跑到了废土世界，幸亏东西不多，现在也应该全都消耗光了。否则的话，若是让有心人注意到了食品包装袋上的生产日期，天知道会引来怎样的麻烦。看来得尽快找食品厂合作，生产些简易包装食品。可这么来回运送东西也实在是太不方便了，少的话倒是没啥问题，怎么也能带着一起穿越过去。但以后要是东西多了，可怎么办？我这2只手也拿不过来啊！我靠，什么鬼？这是亚空间？原来项链不仅仅能让我获得穿越到未来世界的能力，同时还可以提供类似于次元包裹般的服务，太变态了，我喜欢。大白真的会来吗？用珍贵的食物换了一背包没用的黄金回去，他不会被所属的势力责难吧？李璐，我来了。你真的来了，太好了，我还以为你是骗我的。骗你？我为什么要骗你？因为我用枪指着你，而且你用珍贵食物换没用的黄金回去，你的势力会责难你吧？那这一阶强化药剂也远不如一背包食物值钱。胡思乱想什么？我在势力里地位很高，说了算的，一背包吃的没什么大不了。天哪，这是蔬菜，真的是蔬菜！你们的势力能培育蔬菜，怎么做到的？上一次吃蔬菜还是小时候。怎么还哭了？别哭了，让别人看见误会我欺负你。你喜欢就全拿走，当奖金了。你现在是我雇员，老板不能亏待员工。送给我？对啊，喜欢就拿走。您是个好人，在这个世界，像您这样的好人几乎没有了。这些蔬菜太过珍贵，我无法估量其价值，所以我不能要。既然受您雇佣，我就只拿应得的报酬。请您放心，我绝不会见财起意，定当为您尽责。我考虑过了，用零食结算薪酬太苛刻，还是用更饱腹的食物吧。你有特别要求可以提，我尽量满足，但你要做好向导和秘书，解答我所有问题。您放心，我一定尽力让您满意，哪怕您想要我陪侍，我也可以接受。陪侍？我注射过强化药剂，还是聚居典礼少数注射2阶药剂的人，身体干净，没有辐射污染。没这么夸张，咱俩就是雇佣关系，我付报酬你做事。这次带了肉和蔬菜，想让你帮我多雇些人手，要满足能力要求且有忠诚度，去哪里雇好？还要雇人，废土工作机会极少，雇人容易，报酬对你也不成问题。灰鼠镇周围有12个小型聚居点，以灰鼠加字母命名，从灰鼠 A 到灰鼠 L， 我们是灰鼠 D，213人，中等规模，依附灰鼠镇生存，交换紧缺物资会去灰鼠镇交易。也就是说，雇人最好去灰鼠镇。我打算雇懂电脑编程的程序员，最好是能做游戏的。灰鼠镇这种人多吗？电脑，好有历史感的称呼。老板，您指的是几百年前风靡世界的原始产品吗？原始产品，电脑都能用原始形容了。对，是古老了些，所以懂电脑编程的人很难找吧？我不清楚，大灾变前我们用的都是智脑，搭载人工智能，能满足一切日常所需。老板，我带你去见个人，他是灰鼠地最懂智脑的，大灾变前是科技公司技术主管，灾后他的技术就没用了。小鹿，今儿有空过来，算你运气好，我刚猎到一只成年灰鼠，一会儿处理完，2条后腿都给你。这叫灰鼠，变异大老鼠，速度快，狡诈，攻击性强，成年体长半米到1米左右，灰鼠镇范围内随处可见，繁殖能力强，不算特别危险，是幸存者主要食物来源。灰鼠镇也因此命名。魏叔，我不是来打秋风的，是给您介绍工作。这位是大白，我老板，他愿意提供丰厚食物报酬雇人，前提是符合要求。中年男子愣住，脸上浮现狐疑神色，盯着大白仔细瞅了瞅，不太相信。魏叔是吧？听李璐说你是这聚居点最懂智脑的，我需要雇佣技术人才，报酬每月30斤米面，10斤生肉，可预付。30斤米面，10斤生肉，你说的是真的？魏叔，我担保是真的，我棚屋里就有老板给的生肉，他决定雇佣你，我马上就能把肉给你送来。大白先生，我确实是灰鼠地最懂智脑的，但技术能力比较一般。您若有尖端智脑技术问题，我恐怕无能为力。你误会了，我想做的和智脑无关。你知道电脑吗？差不多200年前风靡世界的个人计算机。电脑那是古董了吧？智脑发展学科里有描述，太原始，交互体验糟糕，现在没任何价值。我需要的就是懂这种原始技术的人才。你既然知道电脑，应该清楚运行规则吧？给你一台电脑，能用它编程吗？大白先生，电脑编程是淘汰技术，我虽没接触过，但原理规则明白。有电脑研究个2-3天，肯定能完成硬件允许的所有编程操作。只是这有什么意义呢？电脑软件效果和智脑有维度差距，像核武器和水果刀，甚至差距更大。研究这个是浪费时间吧？大白忍不住翻了个白眼，心说若执行拿智脑回去，别说建立商业帝国，恐怕会被抓去切片研究。魏叔，我不喜欢解释，雇佣你是让你工作，不是询问目的。你只需告诉我能不能做，愿不愿意接受雇佣，其他和你无关。能，没任何难度。唯一难点是我不知道去哪里找电脑。电脑我来解决，还有别的需求吗？只要做出符合要求的东西，雇佣是长期的，保证你们不用再为填饱肚子发愁。再有一台智脑就更好了，我可以开发转制小程序，通过智脑设计软件再转成电脑版本。电脑最复杂的程序，智脑几分钟就能编好，不用多好，最低配置就行。那好，
今天先聊到这，你现在算试用期，薪酬按80%领取，回头我让李璐把预付食物送来。智脑在哪里能买到？聚居点没有，灰鼠镇可以买到，但价格高昂，起码15斤灰鼠肉，很不划算。能买到就行，我们用我给你的那种生肉去换，质量比灰鼠肉强，价格应该能压下来。另外，聚居点没强化药剂了吗？灰鼠镇能买到吗？对，强化药剂分10阶，灰鼠镇只卖1阶和2阶，1阶5斤灰鼠肉，2阶一般是1阶的5倍左右。灰鼠镇往东30多公里是中型聚居点，有医生协会的人常住，最高能买到5阶药剂，价格极为夸张，绝大多数人买不起。灰鼠镇统治者就是5阶强化人。医生协会，老板您不知道吗？这是废土最顶级庞大势力之一，所有幸存者应该都知道啊。我的势力一直封闭，自给自足，对外边情况一无所知，所以我寻思是不是该在这边建个分基地，方便行事。老板您是说以灰鼠地为基础建立基地？没错，你觉得怎么样？我对灰鼠地了解不多，它值得投资吗？这里的人靠谱吗？肯定靠谱，小聚居点幸存者活下去，必须互相信任团结。老板若真考虑好，我建议先买一批强化药剂，让灰鼠地幸存者强大起来，至少有自保能力，再考虑后续势力建立。有道理，不过你怎么保证他们强大后依旧听命于我？我不想耗费大量物资培养白眼狼。老板放心，只要您强化等级始终在其他人之上，加上提供的报酬远超大型势力，我想不出他们背叛的理由。我们这些人活着就已拼尽全力，若能有更好的生活，没人会不珍惜。这样吧，你先做个简单预算，把整个灰鼠地的人提升到自保水准，需要多少粮食交易，同时探探口风，看灰鼠地的人是否愿意接受雇佣。是，老板，我会尽快完成任务。成，我先回去给魏叔带电脑，今天带来的肉和蔬菜，你扣除自己月薪，剩余算启动资金，记得去给魏叔买台智脑，我明天再来。什么事？白菜，竟然是白菜！虽然我只是这么一个偏远分销处的负责人，但其实是被发配到这里的，所以我实际上已经是一名9阶的强化人。你手中的武器对我威胁不大。李璐的脸色瞬间白了，因为这状况完全在他的预料之外。按理来说，这种小地方，医生协会安排的分销人员强化等级不会超过5阶，超过了也是浪费资源。安排9阶的强化人前来，这不是有病吗？别害怕，我没有强抢的习惯。医生协会讲究对等置换，这是协会能发展到如今这般规模的根本。我只是看到这颗白菜后，有些控制不住的失态而已。是白菜吧？能让我验验货吗？你知道的，这白菜若是真的，价值就非常夸张了，我必须慎重。当然可以。真的是白菜，新鲜的白菜，这是神迹啊！如你所见，一颗真正的白菜，我能得到它也是偶然。大家变之前的冷藏技术相当不错，只不过毕竟已经过去了10年，留下来的就这么一颗而已。我要用它换取到等价的药剂。这颗白菜珍贵在它的稀缺性，但本身的实用价值其实一般，所以需求方并不多。对于绝大多数人来讲，它甚至无法填饱肚子。没错，但恰好医生协会就是需求方，因为你们不需要担心饥饿的问题。你说的对，我只是不想你错误地高估这颗白菜的价值，从而漫天要价。身为医生协会的分销人员，我见过太多这样的白痴，这种人往往活不长久。你放心，我有足够的诚意来达成这笔交易。那我也不跟你讨价还价了。一整套强化药剂，1阶直到6阶，外加1支痊愈药剂，可以有效地治愈一切由细胞变异造成的疾病。想要换到生物钟，你就得争取再来一趟，带上更多的白菜或者其他的蔬菜。可我只有这一颗。我遵从公平交易的原则，但同时我也不是傻子，带上你应得的药剂，然后回去和其他人好好商量商量。蔬菜这种奢侈品肯定不如一件生物装甲有用。李璐想了想，这才缓缓点了点头。而在此时，现实世界中的大白刚买完电脑，走进租住的房子，便看到周丹丹正在客厅坐着。新工作找得怎么样啊？哦对，你昨天回来的太晚，还没来得及跟你说，我自己开了一家公司，所以不出意外的话，以后都不会再找工作了。你自己开了一家公司，在京城？一家科技公司，前期打算先从网络游戏入手。不要用这种眼神看我，我说的都是真的。我家拆迁了，公司已经注册下来了，只不过还没有招聘员工而已。真好，我家拆迁应该是等不到了，听说棚改可能要停了，而且我家那种小县城，就算拆了也没几个钱，这要是纯靠自己的收入，想在京城付个首付，完全是做梦啊！你现在收入有多少？说是7000，但扣掉了5险1金，到手就只剩下5000多块钱。要不是公司管饭，还有交通补贴，真不知道这日子怎么过。这样啊，那考不考虑换个工作？比如来我公司，基本工资先定在15000左右，怎么样？只不过我这个公司刚开始，什么都没有，所以你恐怕还得兼下人事的职能。能不能先把你公司的情况简单的跟我说一下，让我心里有个数，才好做决定？当然。你这15000的月薪不好拿啊。我实在是有些忙，所以前期你多受累。等公司步入了正轨，我给你发奖金。工资要是觉得少，咱们也可以再商量嘛。不少了，我才刚毕业1年，你就给我开到15000，就是从没有做过这么多事情，所以心里没底，怕做不好。
没关系，边学边做，只要产品过硬，其他的问题就都不是问题。沟通完后，周丹丹就出门了，因为就连她自己的工作合同都需要自己去搞定，所以她得立刻进入到工作状态，先从原公司办理离职，在第一时间办完入职大白公司的手续，好马上开展后续的工作。儿子，这段时间如果不算忙的话，周末买张机票回趟家吧。怎么了爸？发生什么事了吗？你爷爷刚刚确诊了肝癌晚期，医生的意思是应该只剩下1个月左右的寿命了，所以回来见你爷爷最后一面吧。什么？大白整个人不由一懵，对于这个消息根本没有任何的心理准备。他的爷爷今年刚69岁，身子骨一直都非常硬朗，怎么突然就肝癌晚期了？我马上订机票，下午就能到家。不行，不能让爷爷就这么直接走了。我现在可是能够任意在废土世界和当前世界来回穿越的天选之子，肯定能想到办法的。癌症晚期虽然在当前的世界是没有办法治愈的绝症，但是在废土的世界或许能找到药。大白，是你吗？这可太巧了，坐飞机都能碰上。大白微微一怔，旋即便认出了眼前这漂亮的年轻女孩是谁，自己初中的同桌吕初然。两人同桌3年，只是高中没有考到一个学校，便基本上断了联系，算下来已经7年没见过了。真是好久不见，有7年了吧？你怎么会在京城？我之前听谁说起来过，你好像是留在望海本地上的大学吧？别提了，我爸开的食品加工厂生意不太好，所以我跑到京城来看看能不能找到新的销路。吕初然来京城是因大学男同学称能帮家里厂子拉订单，该同学家在京有点权势，却心怀不轨。吕初然抵京当晚，他欲灌醉他，要挟其做情人才肯救场。吕初然怒而逃离，在快捷酒店将就1晚后，次日便乘飞机返回望海市。你先别急，或许我可以和你家的工厂签一份长期的食品供给合同。当然，具体要不要签，要怎么签，这个现在定不了，我得去你家的厂里实地看一看才能确认。你应该和我一样，刚大学毕业没几个月吧？现在是做什么的？我自己开了家公司，不过那家公司和食品行业无关，但我确实需要大量的品种繁多的食品。具体的要求，等我去看过你家的工厂后，和你爸面谈吧。初然，我这次回望海是因为爷爷住院，所以要去探病，比较急，立刻就得赶去医院。你先回家和你爸说下我想要合作的事情吧，他如果没意见的话，我看看明后天就抽个时间去你家的厂子瞧一瞧，到时候咱们电话联系。好，你去忙吧，我等你电话。爸，我那个大学同学不是真心想要帮咱们家的，他只是打着趁人之危的谱，想趁机占我便宜。闺女，你被欺负了，别吓我。要是因为厂子的事儿让你吃了亏，你爸我可活不下去了。没有，我看到事情不对头，就自己跑了。这不仅赶着买今天的机票回来了吗？那就好，厂子的事你别操心了，实在不行倒闭便倒闭吧。现在还欠银行的钱也不算多，咱家那3套房子卖掉1套，应该够还了。爸，事情也许还有转机的。我刚才在回来的飞机上碰到了初中同桌，他说过2天联系我，要去咱们家的厂子里看看，如果没问题的话，他会和咱们家的厂子签订供需合同。初中同学，那岂不是和你同岁，刚毕业的小子，哪能有这样的本事？闺女，这听着也像是在打着骗你的谱，你可别轻信了。爸，大白不是那样的人，你就先耐心等2天吧，反正也没别的办法，不是？好吧，但是你不许和你这个同学单独出去吃饭之类的，别给他可乘之机。好，我知道了，先回家吧，别让我妈等急了。爸，医生怎么说？癌细胞彻底扩散，晚期无药可医了。医生的意思是，顶多还能有1个月的寿命，继续住院也只是白浪费钱，建议我们办理出院手续。最后这段日子让你爷爷在家里度过，至少能让你爷爷的心情好些。一会儿等你爷爷醒了，陪你爷爷说说话，然后明天回京城吧。你们在外打拼不容易，刚毕业工作就请长假，对你的发展不好，这个并没人有办法，你在这起不了任何作用。总之别太难过，生老病死人之常情，等你爷爷要撑不住的时候，你再回来看你爷爷最后一眼，给你爷爷出个殡，也就尽孝了。我去外面转转，一会儿再进来看爷爷。老板你来了，我之前出去了一趟，给老板您换回了1整套直通6阶的强化药剂，所以还没来得及去完成您之前交代的统计工作。那个不急，我突然回来，是有个问题想要问你的。什么问题？您说。癌症现在能治吗？我指的是那种晚期的，已经完全扩散的癌症。癌症当然能治啊，100多年前就有治癌症的药了，一直到大灾变爆发前，癌症已经被归类在普通的细胞疾病的范畴里了。即便是晚期的癌症，治愈率也能达到95%以上，这不是医学常识吗？在什么地方能买到这种药？辉蜀镇有卖的吗？这针痊愈药剂就能治疗所有由细胞变异所产生的疾病，当然也可以用来治疗癌症，只不过单纯用来治疗癌症的话，着实有些浪费。这针剂是哪来的？也是医生协会研制的吗？是的，我之前出去给您换药剂的时候带了1颗白菜，这针痊愈药剂也是用那颗白菜换回来的，没经过您的允许便擅作主张，还希望您能够不要怪罪。得知李璐仅用了1颗白菜就换回了1套1阶到6阶的强化药剂，同时外加这一支痊愈药剂，
大白脸上的表情一时间变得无比精彩，这还真是白菜价啊！老板，你已注射过1阶，接下来从2阶开始即可，但强化药剂必须按序间隔注射，若跳过阶段直接使用高阶药剂，身体会因无法承受而崩解。那需要间隔多久才能注射？通常从1阶强化到6阶需3个月左右，具体因人而异。单针药剂何时完全吸收，注射者自身会有明确感知，您届时便知。对了，老板，医生协会的分销员似乎猜到我们还有其他蔬菜存货，想继续合作，是我经验不足露出了破绽，请老板责罚。别瞎想，你做得很好，破绽不重要，关键是赶紧建基地变强，到时候就不用这么小心翼翼的了。医生协会那个分销员的交易继续做，生物装甲得拿回来，剩下的蔬菜全换强化药剂。我能冲到6阶，那初创干部至少5阶起步，普通成员最低4阶，有这条件，药剂别省着发。这番话听得李璐微微张大了嘴巴，脸上的表情则显得有些呆滞。怎么了？换不到这么多的药剂吗？那倒不是，您带来的这些蔬菜足够换回来那些东西了。只是老板，您注射过1阶强化药剂后，应该已经发现了吧？您现在的饭量比注射强化药剂之前要大许多。对，饭量估计带了3-4成。老板，强化的等级越高，细胞强度就越高，身体就越强大，对于能量的需求就越夸张，所以饭量变越大。也就是说，按照您的意思，灰属地所有人都提升到4阶强化的话，那么不用多久，大家就都会被饿死的。被饿死？李璐，别总惦记吃的，我早说过不缺食物，现在再强调一遍，只要跟着我干，管饱是基本，食物的事我全包，你专心把基地建好，预留好发展空间就行。等灰属地的人也成了我的员工，他们的口粮只会比日常需求还多。老板，谢谢你。两人来到了那位魏大叔的棚屋，看到那位魏大叔正用一台掌上智脑查阅着什么，雷射出的半透明虚拟屏幕就这么凌空悬浮着，整体上散发着浓郁的未来气息。我去换药剂前给魏大叔买了这台掌上智脑，配置一般，大灾变前就是普通家用版，灰鼠镇只能买到这种。魏大叔说转制程序的话足够用了。没错，确实够用了。我现在只需要一台能够正常启动的电脑，然后实际操作一下，就差不多可以搞明白相应的程序逻辑了。老板，没什么问题了，你有任何需求都可以直接跟我提，只要是硬件能够支撑的，我保证都能做出来，而且绝对用不了多长时间。我希望你开发一款手机端 AR 网络游戏，通过摄像头实时捕捉现实场景，并叠加游戏内容，达到让玩家沉浸其中，甚至产生现实及游戏错觉的程度。老板您放心，这个要求很简单，如果允许我抄袭大灾变爆发前的一些游戏的话，那完成的速度会更快。那就麻烦你了，放心，成品出来之后，我会给你发额外奖励的，完成的越好，奖励越高。我说话算话，想抄你就尽情的抄，这方面我对你没有任何限制。谢谢老板，如果一切顺利的话，我保证顶多7天就给您把东西弄出来。7天？您要是嫌慢，聚聚点还有几个懂智脑技术的，虽不如我，但搞这过时电脑研发足够，我叫他们一起干，4-5天就能成，薪水我会分他们一部分。没有，我是觉得很快了，不用你分薪水，你们既为我工作，薪水自然由我全包，不止你和李璐，灰属地聚居点所有靠谱的人我都雇，不出意外，这里所有人都要为我做事，我保证管够食物，让你们再不用挨饿。是真的，老板让我尽快征求大家意见，今天太忙还没开始，这几天老板会来见聚居点所有人，按他意思，只要咱们靠谱忠心，就会雇佣并给足食物。我代大家谢谢您了，这是救了我们整个聚居点所有人的命啊！只是给你们提供个工作的机会罢了，谈不上救命。你们为我做事，我给你们支付报酬，这很合情合理，没必要这样。不，有必要的。马上就快到灰鼠镇对我们下面这些聚居点进行征税的时间了，如果没有您的话，大家怕是都要被逼死了。征税？没什么的，老板，等我先和聚居点的人都沟通一遍之后，再跟您说这件事吧。行吧，我还有急事要先回去了，你们忙你们的，咱们尽快让这些事情都步入正轨，也就能过上好日子了。小陆，这位老板究竟是什么来头？为什么明明是几百年前的东西，可他拿出来的却如此崭新？特别是那台电脑，竟是几百年都没开封过吗？老板的秘密我从不去问，他想让我知道的自然会说。废土之上，谁没点秘密呢？有点本事的人，哪个不是秘密满身？如果对他没有任何了解，那咱们怎么确定他对咱们没有恶意呢？老板能有什么恶意？就他带来的那些食物，别说让你安稳做软件游戏，就算买命，都有人为一顿饱饭抢破头。魏叔，我不懂老板从哪来，为啥不缺粮，做这些是图什么？但我知道他能让我不饿肚子，这是咱们灰属地的机会，抓住了就能改命。你说的有道理，是我想差了。自从大灾变之后，就从没遇到过这样好的人了，所以本能的有点小人之心。算不上小人之心，只是患得患失罢了。魏大叔您先忙，老板的任务不能出错，绝不能让他失望。我去跟聚居点其他人说这事，大家知道了肯定兴奋。确实，就像你说的那样，这个机会咱们灰属地一定要抓住，这是咱们改变命运的契机啊！就在两人交谈时，大白已怀揣药剂回到医院公厕，他突然感到一股暖流猛然涌遍四肢百骸，酣畅淋漓。但这感觉转瞬即逝，几秒钟后便消失无踪。知道这是一阶强化药剂完全吸收的效果，他紧接着给自己注射了2阶药剂。片刻后，熟悉的全身剧痛再次袭来。不过或许是1阶强化提升了忍痛能力，
这次的痛苦并未达到难以承受的地步。大白回到了爷爷所在的病房之中，原本处于昏睡当中的爷爷已经醒来，看到大白出现在了病房里，满是褶皱的老脸上立时浮现起了明显的笑意。医生刚来过，还是那个意思，爷爷情况不好，继续住院费用太高，也顶多延长2月，还没什么生活质量。医生劝咱们理智点，别到时候人财两空还背债，知道咱家普通扛不住。我跟你叔你姑商量了，决定让爷爷出院，你在这儿陪他说说话，我去办手续。看着自己父亲离开了病房，大白深吸了口气，从怀里拿出了那针痊愈药剂。爷爷，我得给您打一针，这或许能治好您的病，但没有100%的把握。您愿意试试吗？躺在床上的老人睁着浑浊的眼睛，没有任何犹豫的便笑着点了点头。好神奇的药，我怎么一下子觉得好像身体什么病痛都没有了？我去喊医生过来，给您做一次全身的检查，确定下是不是真的完全康复了。大宝，我这要是真好了，你会不会惹上麻烦？爷爷没文化也知道，癌症晚期哪有救的道理？你这药从哪儿来的？爷爷不问，但千万藏好了别声张，传出去你可就麻烦大了。您不说我不说，没人会知道您的康复与那针药剂有关，医生只会当医学奇迹。若有人真能治愈癌症，早就功成名就，富可敌国了，怎么会藏着掖着呢？大白知道自己的爷爷一定是误会了什么，但误会就误会吧，这事情本就没办法进行解释，与其强行去找不靠谱的理由，倒不如让爷爷自行脑补，反而更方便一些。大白在病房外的走廊里喊来了值班护士，跟护士简单的说明了下情况后，护士满脸不相信的进了病房。你们稍等，我去喊韩医生过来，这太不可思议了。大宝，韩医生可是标致的大美人，还是留洋高材生，年纪轻轻就当上肿瘤科专家，我这突然痊愈，准让他大吃一惊，你趁机多接触接触，没准能谈个朋友呢。我需要给病人做一个全面的身体检查，希望你们能够配合，费用医院来出，你们不用担心。查吧，看看是不是真的好了。不经过专业仪器的确认，我其实还是不能完全的放心。做完了身体检查后没一会儿，详细的报告便已经整理了出来。女医生眼神中尽是浓浓的震惊和无法置信的情绪。老人家的身体状况非常好，好的有些诡异，不仅仅是扩散的癌细胞全都消失了，就连体内原本积存起来的老年病也尽皆消失不见。究竟发生了什么？我问了护士，护士说病房里只有你和老人家2个人，老人家为什么会突然自行康复？这不科学。我也不清楚，之前我爸要去给爷爷办出院手续，所以我就在床边陪爷爷说说话，告诉爷爷让他再努力坚持，起码也得看到我结婚生子再走吧。然后爷爷的精神头一下子就起来了，或许是因为这个精神力量战胜了身体的顽疾。根据体检报告，老人家目前指标正常，可以办理出院了。不过他这次的情况比较特殊，不仅是我，在整个医学界都属于罕见案例，因此作为医生，我无法完全排除后遗症的可能性。即便现在报告显示健康，为了跟进他的恢复情况，后续我会定期电话回访，还请你们理解配合。韩医生您严重了，现在像您这么认真负责的医生可不多了。谢谢你们的理解和配合，那我就不继续耽误你们的时间了。记得1周后带老人家来复查下，如果1周后身体没有任何异常变化，那就可以彻底放心了。韩思柳同学，我正在公司里开会，如果没什么重要的事情，就等我1个小时，开完会我给你打过去。我手中一个肝癌晚期的病人，今天忽然没有任何预兆的完全康复了。刚才做完了全面的身体检查，病人康复的非常彻底，身体健康的令人难以置信。能找到康复的原因吗？吃过什么药？进行过怎样的治疗？这些都有记录吧？有，但我可以100%的确定，病人的突然康复和我给出的治疗方案没有任何关系，所以我也搞不清楚病人康复的原因。把病人的详细资料和整个治疗的过程，以及所有的相关记录都发我一份。欣欣，这些资料我可以给你，但你绝对不能去打扰病人的正常生活，那会让我违背自己的医德。你爷爷的身体应该还能支撑半年，与其把希望寄托在这种虚无缥缈的治愈上，在我看来，倒不如用最后这半年的时间，把事情都安排妥当。思柳，如果真能安排，我也就不用如此焦躁了。我们楚家现在是什么情况，你是清楚的，我从未瞒过你。爷爷在，人脉和关系就在，楚家这艘大船才有机会掉头改变航向。可要是爷爷真的走了，半年的时间是远远不够的。一会儿我就把所有的资料传给你，但通过那些资料，你不可能找到任何问题。虽然京城的医疗水准远在万海之上，可只看肿瘤科的话，京城的那些专家并不会比我强。若是你一定要从病人本身出发去调查的话，我个人建议你从病人的孙子着手。孙子？对，病人从住院到确诊，身体状况的变化一直都符合正常规律。然而今天病人的孙子大白来到了医院，紧接着老人就突兀的彻底康复。我想这其中肯定存在着某种联系，病人的康复和他的孙子大白必然脱不开关系。大白，好，我记下了。接下来2天，大白白天在废土世界由李路陪同，逐一结识灰鼠地的所有幸存者，确认事件属实后，
他在灰鼠地迅速树立起绝对权威，夜晚则回家陪爷爷小酌。家中事务告一段落后，大白计划返京，却在第3天上午接到了吕初然的电话。初然，其实我刚想给你打电话来着，结果你就先给我打了，这让我着实有点尴尬，就像是把你的事情给忘了似的。这样，你把厂子位置发给我，我这就过去。大白先生，辛苦你跑这一趟了，我这厂子地角太偏，给你添麻烦了。不麻烦的，您不用这么客气。大白，你是我女儿的同学，所以我也不说那些场面话了，咱们有什么说什么。厂子呢，就是这么个情况，缺点我女儿应该都跟你讲过了。困难就是由于没有任何的竞争优势，导致现在厂子接不到像样的订单，因此陷入到了亏损的境地。叔叔，我想了解一下，以您这个厂子现在需要付出的固定成本来看，每个月至少得有多少订单，才能保证厂子可以健康的运转下去？目前食堂有一个大师傅，流水线的工人还剩下24人，再加上2名代班的组长，以及一个专门负责工厂财务的会计，他们的人员、工资、厂房的租金，每个月需要偿还的银行贷款以及物料成本，还有其他杂七杂八的花销，每个月至少要有30万的订单，才能保证厂子不赚不赔。30万也不大嘛，现在厂子每个月能有多少订单？是不大，但这2年山寨食品的市场不景气，导致订单量断崖式的下滑。目前我这个厂子每个月只能有10万到15万左右的订单量，也就是说，我每个月要净亏15到20万，这实在是亏不起呀。那只要我每个月能给您提供15到20万的订单量，您这个厂子就能维持下去是吧？理论上确实如此。那问题好解决，您厂每月固定给我提供30万的食品，种类不限，能吃就行。这笔订单足够维持厂子运转，您现有的订单则是纯利润，这样您每月就有40到45万的基础订单了。而且30万只是我的最低需求，后续订单量只会增不会减。你说的是真的？当然是真的，叔叔您现在就可以让人准备合同了，我用个人的名义和你们签采购合同，这样的话，合同签完的第一时间，我便能够直接把预付款打入你们厂子的账户了。当然，我对食品本身有些要求，但不是质量问题，我希望所有食品的包装尽量简洁，不需要任何装饰和文字标识，包括商标、生产日期和成分说明。您明白吗？大白的要求直接把吕承安整懵了，一时间满脑袋问号。但甲方是上帝，吕承安也没有继续多问，而是满口答应了下来。大白则返回了家中。闺女，你和这个大白真的只是初中同学？是啊，不然还能是什么？闺女，你跟爸老实交代，你们俩是不是在谈恋爱？放心，爸现在不会管你感情上的事情，以前管你也是因为你毕竟要以学业为重，现在你都毕业了，谈恋爱很正常，爸不会多说什么的。谈恋爱？爸你疯了吗？我和大白从初中毕业开始就没见过面了，网上几乎都没什么联系，这一次在飞机上也是偶遇，怎么可能谈恋爱？那就奇怪了，如果你们俩没谈恋爱，他为什么要这么帮咱们家？他跟我说的是，他正好需要一个食品加工厂给他提供固定的货源，所以这算是互相帮助啊。傻闺女，他以个人名义签合同，就是说这些货都是他个人买的，跟公司没关系。再说他那哪叫要求，食品种类不限，咱们产啥他要啥，这明摆着帮咱们清原料库存啊。还有他非要成品用全透明无标识的3无包装，这种货根本没法卖，不能卖钱，他囤这么多货干啥？等着发霉吗？对啊，那他要这么多货干嘛？每个月30万的货款，算下来各种食品得有数万斤吧，又不能销售，留着自己吃更不现实。他在想什么？我的傻闺女啊，你说他在想什么？这明显就是看在你的面子上，纯粹为了帮衬咱们家。就算你们没谈恋爱，他也肯定对你有想法，不然的话没必要做到这种地步的。真是这样吗？回家后，大白买了当天的机票飞回京城。家里的事情处理完了，可以把心思都放到公司了吧？嗨，家里已经没事了，这2天辛苦你了，所有的事情都要由你来操办，我真是有点过意不去。没看出来你有什么过意不去的，更何况这是我的工作，拿着你发的薪水，自然要完成你交代的所有任务。我就是觉得你对公司看起来不怎么上心，这让我有点心情忐忑，可别干不了几个月就倒闭了，白白赔掉那么多钱，我会很有罪恶感的。放心吧，只要工作进度正常，就不可能赔钱的。已经开始联系手游分发的平台了吗？我们的产品马上便可以做好，到时候不需要测试，直接投入市场就行。所以各个分发平台必须尽快打通，这是咱们前期工作的重点。分发平台接入难度不大，非自营应用商店可自由接入，自营品牌需产品核检，需要点时间。分成比例统一为行业常规的30%。我们作为小公司且产品未成型，暂无议价权，若后续产品爆发，可再协商调整分成。不知道废土那边的硬件技术能不能支撑着把手机做出来，以后或许也可以尝试进军手机市场，到时候直接用各种黑科技吊打现在的手机厂商，然后建立自营应用商店，那就不是别人抽我的钱了，而是我抽别人的钱，岂不是美滋滋？哈哈哈。在周丹丹的强烈要求下，大白最终还是无奈地去了一趟自己公司所在的写字楼。大白看了看，便拉着周丹丹出了公司。这边的事情我不会太过上心，
主要还是由你来处理。工资上若是有不满意的地方，咱们也可以重新商讨。总之，我打算把这一摊都交给你来负责，而我自己则主要负责产品方面的东西。工资已经很高了，等什么时候公司赚钱了，我再找你加薪。真没见过哪一个创业公司的老板像你这样当甩手掌柜的。虽然我负责的这些都算是后勤工作，但你毕竟是老板，该有的关注总还是要有的吧。一个好汉三个帮，公司肯定会越做越大，这一点你放心，不需要怀疑。这也是提前锻炼你的工作能力，这样等公司的规模扩大，你才能充当我合格的左右手。虽然搞不清楚你这种盲目的自信究竟是怎么来的，但谁让你是老板呢？自然你说什么是什么。我也是刚才在路上突然间想到的，咱们大白科技以后必然不可能只是一个单纯的游戏公司，势必会涉及到多元化发展的问题。因此这2天你最好注册一个大白科技全资控股的子公司，专门用来做游戏业务的，就叫大白游戏好了。行，我的未来大集团董事长先生，我今天就去注册，希望你过几天拿出来的产品能够支撑得住你这个狂妄的幻想，否则的话，我向你保证，我一定会毫不留情地嘲笑你的。不得不说，咱们2个还真是有缘分。你女朋友呢？怎么没跟着你一起？确实是太巧了，她要上班的，也不可能一直都跟着我。你这是来干嘛？来应聘。之前那个工作虽然待遇还可以，但我们部门的主管性格有些不好，老是喜欢下了班叫我们一起出去应酬，所以我想换个工作。下周末蒋景龙想请留在京城发展的同学们一起吃个饭，聚一聚，你去吗？他又没叫我，我去干嘛？他让我通知下你，毕竟前几天偶遇的时候闹得不大愉快，所以他也拉不下脸来。不过大家毕竟是同学，也没什么事情是不能说开的，所以我觉得能去还是去吧。你希望我去吗？咱俩是和平分手，又不是互相厌恶，以后如果要长留京城，肯定得互相照应，所以我确实希望你去。好，那我去。老板，您来了。按照您之前的要求，足够咱们灰鼠地所有人全部提升到4阶强化人的药剂，已经买来了。那就立刻安排全员注射，基地已开工建设。接下来咱们得持续用食物换取物资，这肯定会引来觊觎。一旦灰鼠地被当成肥肉，麻烦就会接踵而至。必须尽快提升实力，否则遇到稍强的对手，咱们只能任人宰割。让大家变强是眼下最要紧的事。是，老板。不过一旦全部成为4阶强化人的话，对于食物的消耗量就至少会达到当前的1以上，咱们的食物供应会不会出问题？放心吧，什么都有可能出问题，就是食物不可能出问题。别说翻倍了，哪怕是翻10倍、100倍，对我来讲压力也就那么回事。当然，前提是你们要按照我的要求完成我交代的那些任务。好的，老板，魏叔那边似乎已经有成果了，不过还需要您去进行确认。我这边今天就安排所有人进行强化药剂的注射，同时对他们的周薪进行相应的调整。对了，跟我聊聊之前提到过的那个征税的事情吧。听魏大叔的意思，灰鼠镇会对你们这些下属的聚居点进行税费的征收吗？是的，灰鼠镇每3个月会对下属的12个聚居点进行一次税费的征收，征收的标准便是根据人头数量来缴纳相应份额的食物。距离下一次税费的征收只有不到1个月的时间了。可你们所有的幸存者不都吃不饱肚子吗？如果还要缴纳这种食物税，那岂不是让你们的生活雪上加霜？一旦活不下去，灰鼠镇的统治者就不怕你们造反吗？或者逃离这里，也会让他的统治人口出现下滑吧？我们确实吃不饱，但在聚居点至少还能勉强活命。灰鼠镇周边能建起这12个聚居点，全靠那统治者带人把异种清了个干净，所以只要还活着，谁也不会逃。荒野异种遍地，比聚居点危险100倍。至于造反，大家的食物自己刚勉强够吃，哪有余粮换强化药剂，更别提强化后暴涨的食量了。把咱们的东西拿出来，白白送给灰鼠镇，我可没那么大方。看来咱们和灰鼠镇的冲突将不可避免。小鹿，挑几个机灵人潜伏灰鼠镇10天半月，用食物当经费，摸清楚对方的底细和实力。另外，今天立刻给所有人注射强化药剂，必须在下次征税前拥有足以对抗甚至压制他们的力量。是，老板，稍后我就立刻去安排。另外，我把规划里属于我的房子给取消掉吧，反正我是您的随身秘书，要负责伺候您的起居生活，直接住进您的房子里也方便一些。这显然正中大白下怀，所以没有任何犹豫的大白便直接点头答应了下来。一时间已经忍不住开始幻想起基地初步建立起来之后，自己在废土世界这边没羞没臊的生活了。还是废土的姑娘好啊，不要车不要房，连彩礼都不要，只要有口吃的就愿意跟你在一起。行了，我去魏大叔那边看看，你忙你的吧，一定要查清楚灰鼠镇里那个势力的全部力量，情报越详细，我们的准备就能越充分。好的，老板。老板您来的正好，按照您的要求，您所希望的那款手机游戏已经研发的差不多了。今天我们再进行一次最后的数值调试，没有问题的话，最晚明天上午就能把成品交给您了。为了适应这部手机的硬件配置，我们采取了相当落后的算法，手机摄像头捕捉到的画面就是实时的游戏场景，游戏内容则是每一名玩家都拥有独属于自己的灵兽，同时世界各地到处都有隐藏的灵兽。野生的灵兽有正有邪，正义的灵兽有可能被幻灵师招募，组成自己的灵兽小队。
邪恶的灵兽则在世界各地制造破坏和危机，幻灵师必须阻止这些灵兽毁灭世界。大白虽然早就知道自己所在的世界和废土世界之间存在着巨大的科技代差，但最终呈现出来的结果依旧让大白惊爆了眼球，太逆天了！魏大叔，你确定这个游戏里的所有程序都是可以在我提供给你的电脑上用编程语言实现的？确定，不过电脑里自带的那些软件所使用的编程语言都过于的繁琐和落后，所以我设计了新的编程语言，这没问题吧？当然没问题，简直完美！我对你们做出来的这款游戏非常满意。按照之前答应过你们的事情，这款游戏做出来之后，我会给你们发一笔奖金。魏同芳和另外几人同时愣住，不过很快又反应了过来，齐齐的开始了大声的欢呼。对了，这游戏的大小有没有超标？魏大叔，你应该也注意到了，我提供给你的这个手机存储器并不算大，所以如果游戏本身太大的话，也会给我造成一定的困扰。您放心，我用全新的编程语言设计了一个相对还算可以的游戏引擎，整个游戏在终端呈现的大小仅要400多兆罢了。400多兆，这个大小还真是让人惊喜。大白满意的点了点头。不过老板，因为运用了云技术，导致游戏本身完全无法进行单机模式，想要启动就必须连接网络，从服务器里获取相应的数据。在现有的硬件条件下，我没办法做得更好了，实在是抱歉。这没关系，本来就是冲着网络游戏做的嘛。不过要是使用手机卡的流量的话，一整天的游戏会有多少流量消耗？我没有具体验证过，但不会很多，每小时应该在1兆左右。很不错。最后一个问题，也是最重要的问题，游戏的氦金模式如何设计的？可以保证任何收入水平的人都能在里面有强烈的充值欲望吗？游戏内灵兽按品阶分为1星至5星，首充6元可获游戏资源及5星灵兽。因核心玩法为收集培养灵兽以对抗邪恶灵兽，故充值体系围绕灵兽培养设计。魏同芳尽量用比较简短的语言把游戏的充值内容介绍了一遍，但由于游戏本身设定的比较繁琐，所以再怎么想要简略的描述，也依旧讲了许多。我没什么问题了，就把这个作为最终的产品吧。明天上午我会过来，到时候把所有东西一起给我。另外，对于我给你的这部手机，你有什么想法吗？这手机已经够得上古董的称号了，我对它能有什么想法？有办法设计一款新的手机吗？基于我所提供的这些硬件的基础，设计出一款尽量饱含更多新技术的手机。老板，实话实说，我不懂这个。我会的所有技术，其实都只是限于智脑开发下的软件技术，对于硬件，我基本上没有太多的了解。更何况手机这东西，它再怎么古董，也牵扯到了工业设计的领域。明白了，那就以后再说吧。当前最重要的事情便是这款游戏。等明天我拿到游戏之后，暂时不会给你们设定新的工作计划，但我会给你们再拿几台电脑过来，你们就利用这个时间，通过电脑自行开发一些软件好了。如果有人的想法不错，开发出来的软件也很有意思的话，我不会吝啬于奖金。老板您放心，您给我们提供了这么好的生活条件，我们绝对不会让您失望的。交流一番后，大白便返回了现实世界，手机却忽然响了起来，发现是一个从未见过的陌生号码。喂，你好，请问哪位？大白先生，你好，我叫楚心，你应该不认识我，不过没关系，我想找你谈一笔生意，但不方便在电话里聊，所以今晚能不能一起吃个饭，咱们见面说。现在的骗子又换套路了吗？都开始赶线下见面了，该不会是酒托吧？首先，我不是骗子，其次，这笔生意对我非常非常重要，同时我可以保证给予你的报酬一定会让你满意。最后，我能理解你怀疑的情绪，但马上我就可以向你证明，我说的都是真的。一会儿我再打给你。还没等大白反应过来，对方就已经直接挂断了电话。下一秒钟，舒雅一脸丧气的推门走了进来。怎么，今天又去试镜了？是啊，一个知名电视剧导演的新剧，这还没开拍呢，剧就已经卖完了几个卫视的首播，各大电视台都对这部剧寄予厚望，认为应该可以冲击今年的收视冠军。真的假的？这样的剧为什么会让你去试镜？你是个纯新人啊。我又不是试镜主角，只是试镜一个奶茶店的店员罢了。42集的电视剧，那个店员一共只会在其中的5集出现，加起来就4句台词，出场时间总共不超过1分钟。这种路人角色，以你的演技肯定可以轻易应付吧？失败的原因和以前一样，能决定角色的人对你有企图吗？这一次不是，因为剧太受关注，许多大佬都在托关系往剧组里塞人，那个试镜就是走个过场而已，人选其实早便内定了，一个根本不重要的小配角罢了，拿出来处理人情，对谁都没坏处。这是很正常的事情，你去试镜的时候应该就有心理准备了吧？有心理准备归有心理准备，但终究还是抱着一些幻想的，万一他们因为我的演技出众，临时决定给我个机会呢？可惜事实证明，幻想永远只能是幻想。大白，你说我是不适合当演员？大白正要开口，舒雅的手机却响了起来。喂，哪位？啊，您说的是真的？怎么了？这是？大白，我需要重新认识你了。这话是什么意思？刚才给我打电话的就是那位导演，他咖位极大。导演给你打电话，那是不是试镜的结果有转机了？对，导演跟我说我的试镜通过了，不过给我定下的角色不是那个小配角，而是女1号。女1号？真的假的？怎么可能？你不是说这部剧属于今年收视冠军的重量级备选吗？这种剧的女1号，
无论如何都不可能给你这种新人啊。正常来说当然是不可能的，所以我想问问你啊，大白同学，你究竟是什么人？为什么能让这样一部大制作临时更换女主人选，还是把我这种实际上毫无演绎资历的新人捧上去？啥？什么意思？我怎么听不懂你在说什么？这里面是不是有什么误会？没有误会，导演刚才在电话里和我说了，因为你的缘故，所以他改了主意，再加上他看了我试镜的表现，认为我的演技不成问题，便直接给我定成了女1号。因为我的缘故，把女1号的角色给了你，开什么玩笑？我可没开玩笑，那位大导演更不会，他电话里完全公事公办的语气，特意提到你，就是让我清楚，这个人情是你的，要报答也该谢你，所以你想让我怎么谢你？既然是好事，那就好好准备吧，争取一炮而红，真正的开始你的演艺生涯。至于感谢什么的，其实我现在和你一样满头雾水，但我大概能猜到是怎么回事，只是还需要确认下。因此今晚我可能得出去吃饭，家里的晚饭我已经做好了，你自己随便吃点吧。谢谢，这个人情欠得太大，我甚至都不知道自己能不能还上。总之，我记在心里了。大白先生，不知道你对我的见面礼是否满意，但无论满意与否，我想我都已经证明了，我不是你嘴里所说的骗子。楚心小姐对吧？很抱歉之前对你的怀疑，不过我还是不明白，您这样的人物，有什么生意需要和我谈？还是见面聊吧，地址我挂了电话后发给你，你最好自己前来，因为这笔生意我不想让别人知道。就像刚才说的那样，晚上你得自己吃饭了，让你成为女1号的那位，想单独和我聊聊。所以其实给那位大导演打招呼的人并不是你，而是有人通过这样的方式想要和你认识，又或者有什么事情需要你帮忙。我现在知道的情况并不比你多，不过大体上确实是你说的这么个情况，因此我现在就得走了，总得见了正主之后才能搞明白究竟发生了什么。这太不对劲了，那位大导演的女1号按咖位片酬至少几千万，背后牵扯的也绝不止一个角色那么简单。如果对方拿这种级别的资源来展现实力，只为认识你，所图必然远超这些。我们就是普通人，卷进这种事太危险，我回电拒绝这个主演的位置吧。别这么着急，还不清楚到底是什么事情呢，等我去赴约看看，搞清楚对方真实的想法再做决定。要是对方的条件或者说需要你去做的事情风险太大，那我就立刻给那边回信，拒绝女1号的出演。确定吗？这可是你一直以来都梦寐以求的机会。但机会是你带来的，和我自己没有半毛钱关系，所以无论如何，你的安全最重要，明白吗？放心吧，我知道该怎么做的，先走了，晚上回来再聊。是大白先生吗？是我。大白先生，您请进去吧，我们小姐就在里面等您。楚心小姐。是我，大白先生，请坐吧。不好意思，临时把你约出来，方法也有些冒犯，实在是事情非常紧急，所以我必须快刀斩乱麻，咱们边吃边聊吧。首先我需要向你表示歉意，出于某种必要的原因，在没有经过你允许的情况下，我这几天时间里对你进行了详细的调查，希望你不要介意。对我进行了详细的调查，难怪你知道我和舒雅的关系，不过这种事情我怎么可能不介意？调查你并非恶意，只是需要了解你的成长经历和家庭背景，收获虽有限，但足以让我稍感安心。你的背景与人脉都极简单，意味着你我所处的世界并无交集或牵扯，这点很重要。楚心小姐，有什么事情你还是直说吧，我只是个很普通的平头老百姓罢了。虽然我不清楚你的身份，但你显然是真正的大人物，咱们之间不应该有交集才对。没错，如果不是你爷爷的肝癌突然被治愈了，你我之间确实不会有任何交集。楚心小姐，我不大明白你的意思。我的意思很简单，你告诉我治愈晚期肝癌的办法，我给你足够丰厚的报酬。当然，我很清楚这里面牵扯到的问题有多大，所以我可以跟你保证，这件事仅限于你知我知，不会再有第三人知晓。既然你对我进行过详细的调查，那就应该知道我爷爷的肝癌突然痊愈，连医生和医院都不清楚具体的原因，我又怎么可能有什么办法？你爷爷医学奇迹的说法漏洞太大，任何人只要稍微关心一点都不会相信。我能让医院把肝癌晚期改成早期，痊愈记录改成常规治疗的结果，这是你帮我的回报之一。还有你的大白科技刚起步是吧？我可以安排风投基金给你1个亿天使轮融资，只要5%股份，其中9000万你可以直接套现，留1000万撑场面就行。以后你想回购股份，随时按原价给你。楚心小姐，您这手笔太大了，我只是个普通人，1个亿我根本没法拒绝，但肝癌晚期的治愈方法我是真不知道，要是随便编个法子骗了钱，等您发现没用，我怕是有命拿没命花。我爷爷叫楚良鹏，退休已经20多年了，不知道你听没听过这个名字？楚良鹏，确实没听过，很出名吗？出不出名是相对来说的，你用手机搜索一下就知道这个名字意味着什么了。我希望你能把治疗肝癌晚期的方法告诉我，也是为了我爷爷，他今年95岁，如果能治好的话，起码还可以多活几年。大白皱了皱眉，心说你爷爷能活多久关我什么事？虽然这么想着，却还是掏出手机搜索楚良鹏，下一秒钟直接愣在了当场。那串头衔晃得他眼晕，竟是位近乎国家顶端的大人物，建国前便投身卫国战争，军政两界都有着恐怖的地位。
直至上世纪末，年逾7旬才退休淡出公众视野。确认了吧？我没有骗你，方才对你的承诺，自然也都可以轻易做到。只要你愿意把方法告诉我，那么除了1亿的现金和帮你抹除掉所有的隐患以外，你还可以得到我们楚家的友谊。楚家的友谊？没错，你知道如何治愈晚期肝癌，却又想隐瞒这件事情，也就是说，你对金钱的需求不大。那么我想，楚家的友谊对于你来讲，应该比那1亿现金更有用。这种事情，一切都只能是口头上的约定，而既然是口头上的约定，就存在着巨大的风险，我如何才能相信你？这样吧，修正你爷爷病历以及1亿天使轮投资的事情，明天我就全都给你搞定。楚家的友谊，等我爷爷康复后，则即刻生效。你确定是晚期肝癌，没有其他的并发症吧？终究是95岁的高龄，即便没有晚期癌症，也随时有可能因为其他的原因寿终正寝吧？你放心，我爷爷的医护人员水平是世界最顶级的，爷爷的身体状况，他们判断得很清楚。好，答应我的事情明天搞定，后天我给你要。多谢你，大白先生。等我爷爷的病好了，我一定亲自登门拜谢。交易意见达成一致，大白与楚心再无分歧，一直聊到晚上10点才结束。二人互加好友后，大白拒绝了楚心要司机开车送他回家的提议，独自离开。随着大白离开，楚心双眼中的醉意消失无踪。盯紧了他，不要让他消失在视线当中。特别是明天对他的公司进行了1亿注资之后，一旦发现他有任何要把这笔钱转移出国的迹象，都必须第一时间进行阻止。是，小姐。希望结果是好的，希望他是真的有办法。如果不是爷爷的身体确实无法继续延寿了，我又何必做这种病急乱投医的事情？大白，别让我失望。怎么样？具体是怎么回事？不是坏事，那个女1号，你放心演吧。对方确实有事想让我帮忙，但具体是什么事情就不方便说了。真的没问题吗？我总觉得心里不踏实。真的没问题，你看我是那种打肿脸充胖子的人吗？总之啊，好好琢磨剧本和你的角色，争取抓住这次机会，让所有人都看到你的优点。那真是太好了。不过我现在还没有经纪公司，所以明后天我自己去和剧组签合同。估计那边给我的片酬只会是新人价，但毕竟是大制作，又是女1号，即便新人价估计也能给到4、5万一集，总片酬应该能达到200万左右。等合同签完，剧组给了预付款后，我就把钱都打给你。把钱打给我做什么？那是你的片酬。是我的片酬，但不是你的话，我不可能得到这个机会。相比于片酬来说，这个机会要更加难得得多。能得到这个机会，我就已经走了天大的狗屎运了，所以钱无论如何我也不能留下。别闹了，你的钱就是你的钱，如果你真想感谢我，请我吃顿饭就是了，非要算得这么清楚，我可是会伤心的。别忘了，你之前还告诉我，随时欢迎我和你发展比友谊更深的关系呢，怎么这就后悔了？想用钱和我关系两清？舒雅怎会不知大白是用玩笑话让自己安心收下片酬，心中更加感动。大白刚回到自己房间，之前曾经出现过一次的那种让人酣畅淋漓的暖流，突兀的又一次袭遍全身。大白怔了下，旋即反应过来，这是把2阶强化药剂也彻底吸收了个干净的信号。他赶忙取出3阶药剂注入体内，随即惬意睡去。第二天醒来，大白一早便去商场购买了数台电脑，填满了随身空间，随后便进入了废土世界，将电脑堆在棚屋角落，与魏同芳寒暄片刻后，接过了存有全部游戏数据的存储器。没有任何问题了，老板，后续的版本开发也都在里面，总共是12个可更新版本。不过受限于硬件的原因，效果呈现没办法有多大变化，更新主要体现在不同的玩法和新的零售上。做得好，魏大叔，小鹿会给你们每人额外的1个月薪水作为奖金，好好干，我不会亏待你们的。大白没在废土世界久留，离开魏同芳的棚屋便返回现实。他回到公司将游戏交给周丹丹，以为一切会水到渠成，不料刚在公司外饭店吃过午饭，就接到了周丹丹的电话。大白，对不起，都是我的错，我忘了还有这么一回事了。游戏根本就没走审批流程，只有审核通过，拿到了相应的许可号后，才能正式发行运营。这可怎么办啊？没事，你先别急，如果现在提报进行审批，那么大概多久能拿到批号？我刚才问了朋友，复杂游戏想一次性审批通过几乎不可能，通常得提前几个月申报，还得反复按指导意见改内容，所以具体多久真说不准。几个月？这肯定不行。游戏都已经做好了，单纯为了走审核流程便等几个月的时间，那黄花菜都凉了。哎，不对啊，昨天那个楚星不是说今天要安排人来给我的公司直接注资1个亿吗？人是不是快到了？不就是游戏审批吗？完全可以找那个楚星帮忙啊。没事的，我想想办法，你不用管了。正好有点空闲，你带着咱们的人可以先玩玩咱们自己公司出的这款游戏，就当测试一下吧。你能有什么办法？你认识管游戏审核的人吗？不认识，但我认识更厉害的家伙。行了，先带着咱们的人去试试游戏好不好玩吧，我一会儿就回。大白打通了楚心的电话，将自己公司遇到的麻烦简单的同楚心讲了一遍。大致的情况就是这样，楚心小姐，我公司的人都是一群新手，以至于犯了这么低级的错误，但我又不想推迟规划好的游戏上线的时间。如果真的因为审批的问题拖上几个月的话，我想我会发疯，所以你那边能帮忙吗？游戏过审的小事情而已，我可以让你公司的游戏直接走绿色通道，
今天就搞定审批的手续。不过你得保证你的游戏里没有真正情色的东西，有些尺度是不能碰的，否则会迎来巨大的质疑声，那会非常麻烦。这一点你放心，过尺度的东西肯定没有。而且我的游戏也不是以那种东西作为卖点的，我的游戏的卖点是给玩家一个真实的幻想世界。不用和我解释太多，我并不喜欢玩游戏，所以对游戏行业其实没什么了解，只是出于我的立场给你提个醒罢了。毕竟从我这边发出声音后，总会有人产生联想，到时候你的公司必然可以从这种隐性的关系上得到许多潜藏的好处。我希望你能把持住，不要做出让彼此都为难的事情来。我明白，我只需要一些便利，并不需要违规。那就最好不过了，我的人会在下午2点左右抵达你的公司，和你的公司正式签订天使轮的融资合同，相应的条款都已经拟定，你只要确认后签字便好了。所有的条款都对你的公司有利，那是一份相当于白送钱的合同，希望能让你满意。看来和楚心的关系要好好维护呢。在这个国家，权力比钱的作用要大得多。有钱可以享受人间繁华，但有权才能让一切都称心如意。打完电话后，大白便重新回到自己的公司之内。怎么样，都是玩咱们公司的游戏了吗？感觉如何？天哪，老板，你实在是太了不起了！以后你就是我的偶像。咱们公司的技术能力也太恐怖了吧？这种效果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刚开始打开游戏的时候，忽然间在手机旁凭空出现了个小怪兽，险些没把我吓尿了。老板，我想跟您合个影，居然能做出这么匪夷所思的游戏，我实在是太崇拜您了。老板，咱们的技术团队到底在什么地方办公啊？我好想去看看他们究竟是怎么做到的，这也太屌了！安静，宣布3件事：第一，游戏审核已通过绿色通道解决，今日完成全流程；第二，游戏不为人知的世界，名称不变，咱们本就主打口碑发酵，绕口反而可能强化记忆点。第三，天使轮融资已定，投资方马上带合同过来，资金链不用担心，大家好好干，待遇绝对到位。以周丹丹为首的员工们激动地欢呼起来。果然，任何承诺都不如实际的好出来的令人心动。这第3点所提到的1亿融资，彻底点燃了所有员工的热情。下午2点，一名负责签合同的人便来到了公司里。合同没有问题，也没有什么可以修改的地方。按照合同规定，1亿现金注资，只换取咱们大白科技5%的股份。另外，在合同里有相应的套现条款，融资的1亿现金中，你可套现9000万，仅留1000万做运营资金，套现部分由你自由支配，融资方不监管。这真是我见过最神奇的天使轮协议。大白先生，1亿的资金会在今天晚些时候打入您的公司账户，用于套现的资金牵扯到税收的问题，这些我们会帮您办好。您需要提供给我们一个属于您个人的账户，方便我们进行操作。签完合同后，大白亲自将人送出了公司。公司里的其他员工也第一时间便知晓了公司的融资合同已经签订完毕的消息。公司内又一次的响起了震天的欢呼声。好了，开始工作吧。咱们的游戏到底有多好，大家都已经亲身体验过了，即便是我这种几乎从不玩游戏的人，都忍不住为之着迷。所以很显然，游戏的质量毋庸置疑。老板已经做了他能够做到的一切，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的了。送走2人，大白转身回了公司。首款游戏上线运营是大事，他必须坐镇公司，不能再像前几天那样当甩手掌柜。我对你承诺的事情都已经办好了，别忘了你答应我的。放心，明天一早我就把东西给你送过去。那我等你。果然通过审核了，我们的游戏已经拿到许可号了，所有人都给我马上开工。整个公司内的其他所有员工顿时陷入到了忙碌当中。我这边的分发平台上线都已经搞定了。我这边也是，这些分发平台的工作效率还蛮高的。太气人了！这个商店的这个对接人根本就不理人吗？催了他2句后，他就直接不耐烦了，说是等他审核完游戏后再说。我又问他审核要多久，他居然告诉我没准，可能1个月，也可能半年，这不是欺负人吗？怎么回事 ？HW 的商店上不去吗？这会让我们损失很大一部分曝光度的。那个对接人暗示我要给一些好处，他才会第一时间把咱们的游戏上线。但这种公关方式不是被老板明令禁止过吗？结果那个对接人就开始敷衍我，说我们是小公司，只有1款游戏，所以就先排着，对吧？具体什么时候能上，他也不清楚。不行，我们靠产品说话，绝不能搞潜规则。我知道正常的人际往来不可少，但敏感的经济往来必须杜绝。我们注定要成为伟大的企业，占有率超30%又如何？还有70%市场等着我们。只要产品口碑做起来 ，HW 商店自然会主动找上门。老板都直接发话了，员工们当然不可能有任何意见。经过了今天所发生的这些事情，大白更是在这些员工的心目中形象冲破天际一般的高大起来。下班点到了，就都赶紧回家吧。我个人不提倡加班文化，只要手头的工作忙完了，不需要在公司待太久。大白说完便带着周丹丹回了办公室。虽然咱们的游戏火是迟早的事，但早火一天，公司就能早一天步入正轨。你回头以个人名义在公司唱一下，员工上下班路上都把游戏开着。员工坐地铁时，周围人肯定会注意到身边悬浮的零售影像。这技术全球独一份，到时候根本不用咱们公关，媒体自会找上门。明白了，我一会儿就在公司群里提出相关建议。公司目前资金充裕，你最近辛苦了，所以我决定给你涨薪。回头你把公司的工资体系尽快敲定，
等游戏步入正轨，我们还要扩大招聘规模，以满足运营和支撑需求。工资体系必须规范，这点很重要。好的，